尼涅诗是一位在长安长大的波斯王子，官居大唐的左武卫将军。由于父亲亡故，尼涅诗必须返回波斯继承王位。公元679年，大将军裴行俭护送波斯王子西归。在天山以西的碎叶城，大唐骑兵大败反叛的西突厥人。西突厥的可汗被俘虏，丝绸之路的秩序恢复畅通。在唐高宗和武皇后的时代，国力进一步增强，大唐骑兵多次抵达葱岭以及天山以北的地方。对唐高宗而言，除了每况愈下的身体，再也没有什么可担心的了。陛下，裴大人传书兵部，碎叶城的叛乱已经平定，西突厥的首领被我大唐俘虏。传旨裴行俭在碎叶城刻石记功。皇上英明，大唐的圣明才可以远播聪明。公元680年，在返回长安的路上，裴行俭不费吹灰之力，又收服了北部边疆反叛的突厥贵族。突厥首领被押送长安，大批突厥民众归附，大唐的军威远播四方。唐高宗李治赢得了前所未有的尊崇与荣光。史书上记载，高宗时期，大唐的疆土东至日本海，西达咸海，南抵越南，北越贝加尔湖，东西9511里，南北16918里。学者们认为，在唐高宗统治期间，大唐实际控制的疆域最为辽阔。长安城已成为名副其实的世界中心，一切都预示着一个辉煌的时代已经到来。唐太宗时期，大唐骑兵抵达天山脚下，汉末以来时断时续300多年的丝绸之路重新畅通。在唐高宗统治的34年里，帝国的铁骑一次又一次越过沙漠，为维护丝绸之路的安全而不断浴血奋战。无论是彪悍的突厥人，还是凶猛的强盗，再也没有人敢肆意破坏丝绸之路的新秩序。疲惫的商旅可以放心地睡觉，异邦的使节可以通行无阻。东方的丝绸和茶叶从长安出发，一直可以抵达罗马。西方的金银和珠宝从阿拉伯帝国源源不断地运往长安。东西方之间的文化交流逐渐达到顶峰。自汉帝国开通丝绸之路以来，生活在西域以及今天中亚一带的少数民族就不断来到中原，这些人被笼统地称为胡人。在大唐的都城长安，胡人随处可见。唐代的史料中记载，胡人戴着汉人的帽子，汉人穿着胡人的衣衫。包括10000户突厥人在内，长安城中的胡人很可能有近10万之多。擅长经商的粟特人主宰着西市的贸易，秋瓷的舞女在酒肆最受欢迎，于田人以绘画而赫赫有名，高昌的乐人经常被皇室选中
前往宫廷演奏。不仅如此，很多胡人直接为皇室服务。大明宫中的皇家卫队里就有不少胡人，甚至连皇家卫队的队长也是胡人出身。政治上不分疆界，张开怀抱；经济上不分族别，竞争谋生；族别上不分胡汉，皆为臣民。胡人几乎融进了城市生活的各个方面。大唐帝国的统治者大度豁达，自信包容，可能与遗传中的胡人血统有一定关系。学者们考证，大唐的前三位皇帝，其母系血统都是胡人。唐高宗李治更是充满了胡气，汉族血统只占四分之一。汉民族的血液里大量掺进胡人的彪悍精神，而胡人的灵魂中也铭刻着汉民族的文化烙印。海纳百川，有容乃大，开放包容，大气磅礴，各民族各宗教在大唐和谐相处，对中华和夷狄爱之如一。这就是公元七世纪的大唐帝国。在中国历史上，对唐高宗的评价似乎失之偏颇。唐高宗并不是一个碌碌无为的皇帝，统一儒家经典，改进科举制，进一步完善律法。他继承了唐太宗留下的基业，并且发扬光大。在临终之前，56岁的唐高宗说出了自己的心愿：如果上天再赐朕一个月的生命，能够重返长安，朕死而无怨了。高宗念念不忘的，仍然是成就了他帝王梦想的大明宫。公元683年，在大唐的东都洛阳，唐高宗驾崩。高宗去世后，武皇后开始执掌大权，或许是为了自己的大业，或许是逃离曾经的噩梦，武则天离开长安，以洛阳为东都。公元690年，67岁的武皇后在洛阳称帝，世人谓之武则天。武则天离开长安之后，大明宫只剩下为数不多的皇家卫兵、宫女和太监。这座巨大的宫殿在默默地等待，等待女皇的归来。